大学宿舍女生睡觉的秘密。这也太响了。这咋回事啊？小莲，你还没睡呢？就这呼噜声，谁能睡着啊？一会儿呼噜，一会儿磨牙的。这没事吧？没事儿。这哪有这么大呼噜的？我都怕它憋过去。别嚷。啊，莹莹，你说啥？别嚷，别嚷。他是说梦话了吗？最近老说嘟嘟囔囔的，咱也不知道说啥呢。好像说什么班长别整。不行，这不行，班长。嘿嘿，啥不行啊？米线不行，我要吃鸡爪了，还有火锅。我天天睡得早都不知道，他俩可真有意思。你不睡不困呐？不困呐，我在云上城里冒险老精神了。这个海外火爆归来的游戏，组队团战打 BOSS， 年终福利上线50连抽，送绝版精灵龙外加10万金钻。啥声儿啊？侄儿们开始磨牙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啥味儿啊？臭的烘的呢？哎呀妈，这味儿指定赵丽颖。不对呀，今天没响啊。大学宿舍女生第一次约会前，哎，班长，行，那就晚上一起吃饭呗。你答应班长约会啦？约啥会呀？别瞎说。他说有事儿问我，问你喜不喜欢我，和不和我处对象。哎，几点呢？约的？你准备穿啥呀？4点半，我就穿这个呗。我还穿啥呀？哎呀，你别穿那个，你穿我这个。上回你试了一下，我觉得挺好看的。对呀，你俩第一次约会，你得让班长眼前一亮。哎呀，我不的，这太刻意了。你赶紧穿上。哎呀，我穿着好看吗？我整个裙子出去，班长不得吓一跳啊！哎，你别动，给你整整领子。好看，你穿这套好看。你坐那儿，我再给你化化妆啊。哎，不用，你们别老捂着我了，我这给我整热了都。你坐这儿，你别动啊。哎呀，这啥呀？这是啊！我这老贵了，一般人我还不给用呢。哎呀，你别说话，你给他化个裸妆就行，别太浓。哎呀，化啥样了？我瞅瞅。哎呀，这不行吧？啊，好看，你懂啥呀？起来转一圈。这好看吗？哎，你把这包背一下，你这鞋不太搭呀，要不你穿我的试试？我这40的脚能穿上吗？你这也太大了，你赶紧买一双去吧。不买了吧？前2天买零食上头了，没钱了。哎呀，你上支付宝搜不上头，臭蚂蚁财富推出的健康理财不上头养生包，和支交宝一起养成理财好习惯。哎，班长已经到了。莹莹，一会儿你俩走的时候别离太近，要不然手碰手，班长该趁机抓着你的手啦。嘿嘿嘿。哎呀，说啥呢？我走了啊。哎，莹莹，今天挺漂亮啊。咱俩走吧。张丽莹，你干啥去啊？你旁边的是谁呀？嘿嘿嘿。大学宿舍女生洗衣服时，哎，我那个白色打领，你俩谁看着了？那个不是吗？那个是我的，你都2回了，那谁收这玩意干啥呀？我都告诉你了，洗完衣服别搁这儿，拿寝室晾。洗衣房老丢衣服，我还丢过一双连裤袜呢，烦死了！你俩手洗能洗干净吗？不用洗衣机呀？我不用，我就袜子和几件小衣服。那2个洗衣机都用着呢，还有几分钟完事儿啊？那个都完事儿了，没收走呢，这个也马上了。刘珊珊洗衣服啊，这是我的。刘珊珊，你那洗的啥呀？那鞋你也高里洗啊？咋的了？刘珊珊，你烦不烦人呐？你用公用洗衣机刷鞋呀？对呀。我洗啥跟你有啥关系啊？我花钱了，我洗啥还得找你申请啊？你那鞋多买的呀？你让俺们咋洗衣服啊？你咋洗跟我有啥关系啊？再说也不光我自己刷鞋，现在谁还用公用洗衣机洗衣服？不是我有毛病。哎呦！太有理了，气死我了！等他再回来，你看骂不骂回去了我？你俩别生气了，咱这公用洗衣机确实挺脏。你俩把衣服给我，我拿回家洗。我妈前2天逛京东的时候搜 TCL， 买了一个 TCL 双子仓复式分区洗衣机，2个桶分开洗，干净卫生。现在还能抢1000万年终狂欢补贴。刘珊珊咋又回来了呢？你丢啥呀？都让你气的，我这忘糗了。你不是说没人用公用洗衣机洗衣服吗？咋还洗了你？要你管呢？我花钱了。下回你看我再碰着他，我骂回去。大学宿舍女生能有多心机？哎，姐你进来吧，这俺们寝室。哎，这是19级学姐，哎，小安姐。嗨，
学姐好。前面那是蓝小哥。学姐好，这是你们这届奖学金学霸。对，老厉害了，我考试都靠他。你快坐。谢谢学姐。学姐好，我是莹莹好朋友白小莲啊，你坐我椅子。姐，这就是我老跟你说那个啊，好，谢谢你啊。姐，你最近回鹤岗了吗？最近学生会事儿多，也没回去。姐，你家也鹤岗的呀？太巧了，我家是阿山的，离鹤岗可近了啊，不远。小哥老家是哪儿的呀？学姐，我就是本地的，哈尔滨你有用得着我的地方，你就和莹莹说。好，你快坐下，不用老站起来。二妹家是哪儿的呀？二妹，学姐问你话呢。我戴耳机没听着。我家沈阳的，那个你们聊，我出去一趟啊。二妹就这样，有点高冷，但人挺好了。学姐，我能加你个联系方式吗？我老早就认识你了，之前学生会招新，你就老有气质了。我之前就想，什么时候能成为学姐这么优秀的人呢？姐，你最近还是山顶洞人吗？没有，我在做时间的朋友。你俩说啥呢？我俩说的是基金圈黑话，你直接上支付宝搜年度金句就懂了。现在去限时送3万个黑话潮衣和盲盒啊！莹莹，那我先走了啊。我送你。那个白小莲一看心眼就不少，你注意点。你放心吧，表姐，我不傻。学姐走了，说我啥了吗？她说你挺优秀的，完了你要好起来了。大学宿舍女生醒酒后，哎呀，我人老了咋这么疼呢？醒了，下来喝点水吧。哎呀，昨天喝太多了，咱4个咋回来的？咋回来的？你仨全喝多了呗，我扶过来的。我可没多啊，我还记得赵玲给班长打电话呢。我给班长打电话了，别闹了，不可能。你断片了，帮你回一回呀，看看你通话记录来。我给班长打了7分多钟，唠啥了？哎呀，我缠绵悱恻的。我还给你录像了呢，你看看呢。你别给我回了，翻篇了。莹莹喝完真有意思，她是真变身呢。哎呀，别说了。我给你们学学莹莹啊，喝之前，我是鹤岗的，喝之后啊，鹤岗是我的。这段我录了，你看看来。你断片了，我就出来一见风就迷糊了。我就记着我好像给我对象打电话了。你俩打电话干起来了，你要分手啊？我还跟他说那话了。哎呀，我对象来消息了。宝宝，还是没对象好啊，一身轻松啊。你昨天跟你前男友打电话，至少唠了半个点啊。你咋不拦点我呢？你打之前我都告诉你别后悔了，你又不听啊。哎呀，我以后可不能再喝酒熬夜了，这脸也太干了。你用我这 SK2 神仙水试试，是我 APP 买的，圣诞活动才200多，还保真，补水紧致。现在9块9就有机会获得，评论区还有188新人福利。这真好用啊！宝宝，我昨天就喝了一点点。不喝了，真恶心。你最好了，亲亲。谁看着我昨天背那包了？我昨天给你整回来的时候，你也没背包啊。那估计是喝丢了。大学宿舍不做小组作业的人，我就说小组作业咱家做正好，你非来白我脸干啥呀？都是一个宿舍的，不带他咋整啊？带他吧，啥也不干，还耽误进度。给他打了1天电话，人都找不着。行了，别指他了，咱仨干吧。白小莲打你1天电话，为啥不接？我光接了没听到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你是不是过分了？今天星期几了？明天早上小组作业就汇报了。我负责部分完事儿了，让我找资料，我都发给小哥了。小莲，你找的资料让俺们咋用啊？就2行字儿。后来你不给我换了吗？我找资料，你负责剪辑。我忘了。哎呀，我真脑袋。你再说你就剪呗，非得指我。啥叫非得指着你啊？这个小组作业你应该做的。本来都不想带你，非要加入，还啥也不干。行了，别磨叽了，我这不回来了吗？我现在就剪，素材给我。早就发你邮箱了。剪辑用啥软件啊？小哥哥，你到门口了，都说不让你来了，你好坏呀！那我现在出来了啊。哎呀，咱上哪这么背呢？我剪吧，不用他了。那明天咱俩负责上台汇报讲解吧？你来吧，上台我紧张，我还不知道穿啥。你是这个懒人穿搭神器头稳8 APP， 上传自拍调好身高体重，衣服自动就搭好了。上台还有平时不知道咋穿，都可以在上面翻翻，给你放左下角了。班长要上报明天小组作业的人员名单呢。我跟他说，班长，我们组就3个人，赵玲、蓝小格、陈二妹儿，对，没有白小莲。这样好吗？真泄气啊！